王俊凯在北京举办个人演唱会，蔡依林作为王俊凯首场歌唱的嘉宾助阵，破次元壁同台，两人现场还合唱了新引力、今晚王俊凯的脏辫好酷、神仙合作真的好好听，一个是华语唱跳天后，一个是未来可期的实力歌手，舞台完全没有任何不和谐感，反而碰撞出了奇异的默契，声线好搭，超甜，仿佛空气中都弥漫了粉色泡泡，让人不自觉都露出甜甜的笑容。粉丝们也纷纷评论道，王俊凯和姐姐合唱的舞台好棒呀，神仙姐弟组合，两人笑得太甜了吧。怎么样，大家喜欢这样的王俊凯吗？希望他以后继续为大家带来更多的好作品吧。